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这里是花喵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 bug，这个 bug 呢是志穷的投稿。这个 bug，首先这个屏幕你要放大，就是点开横屏，你才能看到横屏。好，然后这一期视频呢，就是在东港的这个位置，到了后面会给大家看地图的。首先我们要找到这里的一个石头，这里是海边的位置，找到这个石头也很简单。然后你从这个石头就跟之前的 bug 差不多，你从这里轻轻一蹭就是可以直接蹭进去。然后这个时候你蹭进去了呢，你就等于岸边的那些石头你是随便可以卡的，就这些岸边的这些石头。好，然后这一期视频就差不多这个样子了。然后喜欢的朋友大家可以点播关注，然后这是地图，然后我们下期。